欧医生，请问宝宝咳嗽可以给他吃鱼吗？咳嗽时需要忌口吗？宝宝咳嗽的时候是可以吃鱼的，说不能吃鱼导致痰多，这同样是没有科学依据的。不过宝宝咳嗽的时候，你要注意给宝宝吃鱼的时候，一定要把鱼刺剪干净，不要有鱼刺卡到喉咙里，因为有的时候，鱼刺，局部的一个鱼刺的异物也会刺激咳嗽的。所以呢，宝宝吃鱼是没有任何问题，注意不要让鱼刺卡到就好了。